昨天是全台惨兮兮，不过今一大早起来，南北大不同，北部已经出太阳，南部要小心，依旧豪雨，今天会持续的下。我们要把整个的灾情汇整交给主播林荣安，告诉大家。 好，雅慧带您来掌握这个全台的灾情最前线。其实北台湾的民众感受应该是特别深刻的，因为呢，历经昨天这一整天的震撼教育哦，下了一天的雨，但是呢，今天太阳立刻是放晴了。虽然如此，不过中南部的豪大雨还是持续在下当中，而今天呢，还是有停班停课的状况。不过呢，不像昨天哦，这北台湾的部分，台北跟桃园的部分都已经恢复正常上班上课了。倒是新竹的山区有2个乡镇，包括了尖石乡。 还有五峰乡呢，这2个地方在今天是停班停课的，主要呢是因为这2个乡镇是位在山区，而且呢可能是位在这个土石流的危险区域，所以呢这边的民众呢今天是停班停课。而在中台湾的部分，我们看到哦，包括了台中。 乡镇，而且呢，也是之前88风灾的重灾区，而依旧呢，包括了桃园、那玛夏这5个乡镇呢，都是停班停课的状况。而在屏东县的部分呢，同样也是山区的地方，停班的状况呢，现在还是持续的，包括三地门乡、马家乡还有雾台乡3个乡镇呢，今天依旧是停班停课，而且呢，来义乡的来义国小还有乡立的托儿所，今天呢也依旧是停课的状况。好，这是今天呢停班停课的讯息，提供给您。但是说到停班停课，也是一个学问哦。大家应该还记得，昨天呢，可以说我在台北市这些家长简直快要气炸了，在早上等了一早上呢，等不到要停班停课这样的消息，结果呢，把孩子送去学校上学，自己呢也淋得一身湿跑去上班，结果9点半的时候才告诉大家说，今天可以不用上课了，赶快去接小孩。因此呢，家长就觉得这个台北市政府是不是太晚宣布了呢？根本就是在耍人。 2班的呢？啊，2班的呢？啊，你就去2班带。撑着伞来到校门口，家长们大雨中积极赶来接小孩，匆匆忙忙，看得出来实在是措手不及。台北市政府宣布10点钟后即刻停班停课，赶到学校的爸爸妈妈们都气炸了。当然啊，会啊，我们都没有想到啊。 我想到半天也是算的时候，突然说急死！我直接从公司冲过来啊，因为其实你要嘛你就是中午，不要说临时啊。你这样临时发放的话，对我们在上班的父母来讲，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困扰啊。 真的是很夸张，上午7点好不容易冒雨接送小孩上学，没想到3个小时后又得顶着大雨从公司赶来接小孩放学。校门口大手牵小手，还要打伞，家长在大雨中快步奔波，显得狼狈。没人接的小朋友在走廊上东张西望，搞不清楚状况。像这位小妹妹，书包背着，一脸惊恐，没人来接，完全不知所措。老师几点跟你说，然后你通知你爸爸？不知道。 那你现在找到你爸爸吗？你有打电话吗？没有哦。我身上没有电话。不止停课，让学生家长一团乱。一大清早冒着风雨赶准时的上班族更是抱怨连连。他们公布了，所以造成我们很大的困扰。对，因为沿路上来，其实看就已经淹水了，其实不适合再出门。人来人往的那一刻，科技新贵们也顾不得门面，穿着拖鞋卷起裤管走在大街上，一副狼狈形象。好不容易赶到公司，没想到又突然宣布停班停课，让所有上班族个个怒气冲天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 好，这停班停课的问题的确是大学问，但是现在要更来关心的是，历经这几天的暴雨下来，现在全台的死伤人数以及灾情到底有多严重呢？好，我们首先呢来关注的就是死亡人数的部分哦，在这短短的2天之内呢，在北台湾以及中台湾已经造成了7个人死亡，4个人受伤，还有2个人到现在还是下落不明。而这7名死亡的这个罹难者当中，包括了其中4个是在中部地区哦，是因为土石流的关系。 被土石给掩埋，而另外3个人呢，另外3个都是在北台湾，其中2个在桃园，1个在台北，都是呢不小心哦掉到这个河里面以及溪里面而溺毙的。好，这是呢这短短2天的伤亡情况。接着呢还有2个人呢，目前是登山失联的状况哦。虽然呢遇到了这个大雨的天气，但是很多人可能好几天就出发了，不晓得会这么严重哦。目前呢是受困在山区，而且更令家属担心的是，还是联络不到人。而目前呢已经有5
5540人已经离开自己的家园，而这大部分是集中在南台湾以及中台湾哦，像是呢南台湾的屏东雾台啊，还有高雄的茂林这个地方呢，就已经有2000多个人撤走了。好，说到了这个伤亡的状况呢，我们再来提到这个海陆空的交通状况。其实呢，虽然只是下雨，不是台风哦，但是整个交通状况也是大乱。首先看到的是海运的部分，因为呢海象不好哦，也因此有40个班次是停航的状况。而陆运的部分呢，全台湾呢有49条的道路受到了损害，而且大部分呢都是因为大雨掏空了路基，造成坍方，而目前呢还在尽力的修复当中。至于呢，现在高铁跟台铁的部分呢，昨天高铁是因为呢有这个网子掉到了铁轨上，造成一度停驶，不过呢目前已经恢复了。而台铁呢原本是边坡路基流失，在昨天造成了桃园这个地方是大误点，不过目前高铁、台铁的交通已经恢复正常了。到空运的部分呢，昨天因为这个长荣航空的机房呢遭到了水淹，因此呢造成旅客在登机的时候呢一团乱。虽然现在呢昨天国内班机延误，在今天恢复了，但是呢14班的班机取消哦，影响到了7班的国际航班，这个呢也影响到许多旅客的权益。而昨天呢很多旅客是到了这个机场之后才发现，哇，因为这个长荣机房啊进水了之后，让他们没有办法登机，因此呢很多人火气都很大，直接呢就在现场吵了起来。就马上就是这样。耐不住性子，旅客火气简直快爆发。受到大雨影响，长荣机房淹水宕机，光是登机作业整整延误2-3个小时。现在不知道。班机延误一回事啦，你开几个窗口，重点是开几个窗口。天灾可以接受，人祸怎么接受？重点是服务态度。经济舱的都不是人，那边4个人、4、5个人在办，这边就1个人在办。长荣出包，日航也出状况。12号上午，一架日航波音737停放在机坪，没想到停机坪淹水，整个机轮全泡在水中，鼻轮也淹了一半，引擎还差一点报废。清晨紧急拖走飞机，豪雨大乱空中疏运，路上状况也没好到哪里去。桃园淹大水，中立火车站全泡在水里。桃园到莺歌边坡流失，基隆8堵、7堵落石，高雄大湖站淹水，耗制故障，西部、东部干线全受影响。火车班次大误点，2个小时有了。本来是要搭9点20的车到花莲去的，可是现在也没办法哎。预定下午的那个作业都要 delay 掉了。总共影响这个大概有50列次的旅客哈。那总影响分数是2800分，大概影响了旅客大概有2万人左右。镜头转到高铁台南站，同样满满是人，强风夹带衣物卡在高铁上，导致供电异常，台南高雄段暂停行驶，包括行政院长陈冲和一堆民众全部受困在车站。他应该要有应变的措施嘛？那你说对这些高雄的旅客，他要怎么安排嘛？不能就说把高雄旅客啊，你们退票，我们帮你安排到其他地方就不管我们。高铁紧急调来接驳车，台铁也顺利抢通。连日豪雨不止造成严重灾情，也重创陆海空交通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除了陆海空的交通有点被打乱之外呢，这一次虽然不是台风哦，但是呢，我们的农损似乎比台风来的时候还要严重哦。才短短这2-3天呢，全台的农业损失已经高达了1亿4000多万元。好，这个数字呢，虽然看起来只是几个数字在上面，但是呢，对很多农民来说，却是他们1年的心血，让他们的生计是大受影响。而且呢，包括全台停电的户数呢，也有5万多户。而且比较重要的是，现在呢，正在抢修中的才4000多户而已，也就是说呢，还有5万多户目前呢还是属于停摆的状况，还没有办法来进行修复。而另外呢，在这个学校受灾的部分哦，很多人呢去上学啊，但是呢发现有3所的大学，还有76所的中小学呢，因为大水的关系呢，学校有一点受损的状况，会不会影响到后续学生上课的情形呢？这个还要再观察。但是提到了这个农损的部分，影响可就很大了，因为呢直接影响到的就是往后的菜价问题。像是呢青江菜的部分涨最多了，已经涨了60%了，而且呢小白菜啊也是涨了50%，这对所有的婆婆妈妈来说又是一个很大的负担。而且如果菜价再继续涨下去的话，今年的 CPI 呢有可能会突破2%，也就是说呢，当初经济部长施延祥他赌上自己的乌纱帽，说今年不会破2，看来呢这个乌纱帽能不能戴得住呢，还有待观察。450，然后现在
一大早在果菜市场，婆婆妈妈忙着买菜，东挑西拣，手上的荷包却越抓越紧。最近连日豪雨，根据昨天下午农委会统计，农损金额高达1亿4000多万元，蔬菜价格跟着飙涨。很多主妇到了要结账的时候，频频摇头。对，抢先对，1个礼拜的分量。准备1个礼拜分量。对。婆婆妈妈抢买菜，菜价狂飙，像是小黄瓜，上周五17.3元，12号价格已经来到28.8元，足足涨了66.47%。还有青江白菜，原本6.9元，现在涨到11.4元，也涨了65.22%。小白菜从7.6元涨到11.2元，涨幅高达47.37%。另外，把菜价和去年同期拿来比一比，高丽菜的涨幅也很惊人，从7.3元涨到20.3块，已经涨了178.08%。番茄涨幅也高达302.29%。鲍鱼短时间恐怕不会停，菜价恐怕会越飙越高，让民众荷包大伤。三立新闻林建宏、潘兆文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刚刚跟大家重复的呢是这2天下来全台的，包括一些伤亡的情况，还有农损以及呢陆海空交通影响的部分。但是接下来大家应该还要来注意的是，因为这个雨还是继续在下，因此呢我们要带您来关心的是，目前在全台湾到底有哪些地方是有土石流的危机哦？因为呢这一次的死亡人数当中有超过1半都是死于土石流，直接被活埋了。所以这个部分呢是住在山区的民众要特别注意了。目前呢全台湾呢红色警戒的部分呢有423条的溪流，黄色警戒呢也有300多条。好，这个部分呢我们把它具体化来看一下。其实全台湾目前为止呢危险性最高的地方是在这个地方，也就是南投县，因为呢一共有148条的危险溪流可能会造成土石流，而排名第2名的呢是在高雄市的部分哦，也有81条，还有台中市呢有64条。好，这几个地方呢其实刚好就是这2天呢所有包括路瘫了、桥断了，还有呢土石流所发生的地方，因此提醒民众要特别注意了。而我们的记者呢也持续向灾区来挺进，为您带来第一手的画面。进到的呢是在南投的神木村。好，这里呢几乎每逢大雨必淹水，而这一次我们的记者到现场看的时候，现场呢更是已经淹成了一片汪洋。而更可怕的是呢，在这个地方还有堰塞湖，随时都有溃堤的危险，也让这里的居民虽然已经大部分都撤离了，但是还是活在恐惧当中。